更换真空胖虎的耗材。当您胖虎使用的一段时间，发现真空度下降，或者是使用5000个小时之后，可以自行拆卸真空胖虎来做一个保养或更换耗材的动作。首先我们要准备的工具有十字起子一支，然后布或卫生纸、去渍油，还有一支4mm 的6角扳手。好，那我们工具准备好之后，就来拆卸真空胖虎。首先将真空胖虎上面的12个螺丝松开。这12个螺丝松开之前，建议到时候组回去的时候，因为它有方向性，所以我建议，在胖虎要拆开之前呢，我们将它做个记号，用一支麦克笔，来做个记号，这样我们就知道装回去的方向是如何。那这样做完记号之后，我们就把真空胖虎的上盖，把它取下。上盖松开之后呢，我们检查阀板，阀板上面是不是有脏污？这个是阀板，那阀板上有脏污的话，我们就用去渍油再加上卫生纸把它做着擦拭，两边都要。那在拆卸的时候注意。第一个，密封圈是不是有变形？那注意不要让它遗失了。这个是 O 型环，是不是有变形？或者是脏污，我们做个清洁。接下来检查进出气的阀片。每一个阀板上都有进气跟出气的阀片，我们用6角扳手，稍微把它推开来，我们把它推开来，看是不是有粘死或是脏污，两边都要做。如果有粘死、脏污或者是变形，我们就把阀片进出气口的阀片换掉。接下来我们检查钢套，钢套取下之后呢，看看它的钢套内侧是不是有磨损，或者是有脏污。如果只是脏，我们用去渍油把它擦拭。那如果有磨损的话，我们就把钢套换掉。各一个。接下来就是皮碗的部分，这一个土黄色的地方就是皮碗，那皮碗是最容易磨耗的一个耗材，那皮碗的寿命大概是5000个小时，5000个小时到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做一个保养，就是把皮碗换掉，那如何更换皮碗呢？就是将上面4个螺丝把它卸掉。那在这4个螺丝因为比较紧，所以说我们尽量用身体压紧之后再把它松开来。这是更换皮碗的部分。
这皮碗呢有一个螺丝是比较小的比较短的，比较短的螺丝呢就是在这个凹槽里面的这一颗，它是属于比较短的螺丝，其他3个螺丝是一样长这个是皮碗上面的螺丝皮碗上面螺丝拔掉之后呢，我们把皮碗压板取开来，换一个新的皮碗上去，换一个新的皮碗上去之后，我们再把它锁回去。皮碗的4个螺丝要确实的将它锁紧，因为胖虎在高速的运动之下，有可能会震动到松脱，所以要确实的锁紧。新的皮碗换回去之后呢，接下来就是钢套。钢套如果已经磨损了，就建议把它换掉。那换掉之后，钢套就一样，它很轻易的就可以把它锁上去。那装上去的时候呢，记得把它压到底，它底下有凹槽，可以让我们来对齐这个钢套。两边的钢套都放上去。照刚才拆卸的顺序步骤，我们再将它锁回去。钢套放上去之后呢，这里有2个垫片。再放上去，这个支架我们也把它放回去，那接下来就是阀板的部分。如果我们刚才在检查的时候，阀板有变形或是有破损，导致漏气，这会影响真空，我们就将阀板螺丝松掉。很容易的就可以换一块，这一块不锈钢阀板，就可以换一块新的。锁回去的时候呢，我们记得确实的让阀板跟进出气口能够贴齐密合贴齐。那这个螺丝锁紧，这就是阀板的动作。那一样进气口、出气口的更换是一样的方式。那装回去的时候呢，刚刚我们有做了记号，就照刚刚的记号，我们把它装回去。这个是这边的，这我们刚才有做的记号。如果阀板装错边，方向不对，很容易让压板跟阀板碰撞，那这样子会导致压板受损，因为压板要闪这一颗螺丝，所以它有固定的一个方向在，因为我们刚才有做了记号，所以我们可以很放心的把它放回去，而且位置是标准的。那另外这个 O 型环要对准钢套的边缘。放下去的时候稍微移动一下就有感觉，确实是有扣进钢套这一块
把板也是，我们确实把它扣进去，稍微摇晃一下就知道说有没有含住。那过来就是上盖，上盖的部分，如果这个密封圈有变形或是有破损，我们也将它换掉。那这个呢，我们也按照记号把它放回去。这时候呢，我们将这12个螺丝，再把它锁回去，钢套跟胖布，把它锁回去。确实的将这12个螺丝锁紧。锁回去之后呢，我们还要再做一个动作，就是我们要来测试一下是否有正确的把它组装到定位。在组装的时候，我们稍微调整一下那个胖布这个垫圈。12个螺丝锁紧之后呢，我们后面有一个步骤要来做测试的，就是检查看看是不是上盖有确实的放到定位。好，锁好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来做个检查。怎么检查？就是将风扇罩拆下来，风扇罩只要拆一边就可以了。将风扇罩的螺丝两侧螺丝松掉。松掉之后，拔开风扇罩。这个风扇罩是做散热用的。那我们可以转动看看。确实它转得动，虽然紧紧的，但是它确实是可以转动。如果转得动，那表示我们有照顺序装好。这风扇如果转得动，就是有把它装好。再来就是将风扇罩再锁回去。好了，然后我们就可以进行送电。那送电之后呢，测试看看是不是真空度又恢复正常了。如果没有办法恢复正常，那就跟玉冠公司做联络。那玉冠公司的网址是 www.unicrown.com.tw。好，到这里。